好，我是花小琴。好了，让我们来开始今天的话题吧，跟我一起去看一下今天会有哪一些奇葩的偶遇跟神回复呢？谢谢大家支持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 Let's go， 走吧。是前凸后翘哪个更重要？我觉得是作为女生吗？哦，对，女生，分男生也可以。那我觉得是前凸吧。后翘，后翘，我觉得前挺后挺也挺好看的。后翘，前凸，前凸后翘啊。嗯，两都高，各占一半吧。前凸后翘，两个都重要啊。前凸吧。你为什么要这样看我？前凸，后翘，前凸太麻烦了，就走路起来还一点一点的，而且前凸会显得比较。因为性感啊，因为摸着舒服呀。因为我觉得平胸也很性感啊，但是如果屁股翘的话，我会觉得很厉害，因为对，因为不是每个人都能练出来的。肯定要两个啊，为什么要选一个？人生不完美的呀。如果这不